52分在美国是及格吗？我又不是没有念书。青春期的叛逆少女面对课业、家庭双重压力，15岁的方玉婷演技惊人，双料入围金马新演员和女主角。其中一场挨打的戏震泽所有人。室友觉得很可怕，因为那是第一次需要带那个 padding 啊什么啦，护具啊，然后很多的武行到现场。对啊，所以他今天是要打成怎样啊？试打的时候，那衣架整个就变形了，我 like oh my god 会打成这样，然后我在那边再狠一点，对啊，再狠一点，他讲那么过分的话，怎么才这样？下手的就是演爸爸的庄凯勋，戏中对子女教养很传统，不只为角色增胖，还一度打算做秃头造型。不这样剪也是正确的啦，嗯，对，因为如果我是观众，我看到庄凯勋然后特写，我就会开始看他的头皮，然后就是想哭的时候一看到，哎呦，他的头。国片《美国女孩》今年金马入围7项奖，包括剧情长片、新演员、新导演和2座影后奖。而其他入围片《来势汹汹》更抢在金马前抢先上映。政府做卵错嘢就要道歉吧。佢道歉系咪真系咁重要？金马影帝吴镇宇主演的港片《浊水漂流》获得12项提名，是本届金马入围大赢家。11月19号就要上映。至于九把刀的月老，11月24号抢攻大荧幕。不管是一男一女，还是两男两女，我只要绑上红线，他们就会谈恋爱。柯震东、王静、宋芸桦共谱浪漫戏份，月老在金马入围11项，跟《瀑布》《气魂》同样名列第二名。几部金马提名强片抢在典礼前上映，就是要让观众看过演技之后，再看颁奖典礼更有共鸣。TVBS 新闻庄全生讲了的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